没学懂了，空调不能用吗？热，空调也坏掉，怎么做事？就靠一个小风扇做事。看一下，在洗手间洗了一个脸，去拿一个大风扇。办公室空调坏掉，把我的热得要死，洗了一把脸。在这里拿这一台风扇去用，热死人了！你说这个能做事吗？现在跑到车间里来借风扇。对呀，空调没修，不修了。这样的厂能做吗？是帮我弄了一台大风扇，要不然会把我热死掉的。像2台大风扇吹着，这下凉快了。再接了一台风扇，再吹，到车间里接的。真的没心情做事了。现在又增加了一台风扇，还有的小风扇。我现在把电脑都关掉，没心情做事了。厂里没订单，也至于空调都不让人用，台大风扇吹得乱七八糟的。终于熬到5点钟了，下班喽。看这样的环境，怎么让人上班？今天的视频就拍摄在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看看，这就是小丁上班的地方，现在的情况。问一下朋友，该怎么办呢？有必要继续待下去吗？今天下起雨来了。网友们给我评论一下，这个厂还能做得下去吗？我在饭堂里等雨停了，然后再回去。